家平安。平安。咱曾牧师去参加北美教协的研讨会，伊伫遐，我相信即时伊嘛伫遐咧勉励，参与伫迄个研讨会的牧长，甲同工兄弟姊妹，愿上帝祝福伊伫遐的服侍。请咱来祈祷。亲爱的主，这是你赏赐予阮的恩典福分，互阮伫这个主日会当入你的至圣所，伫你的施恩座前来敬拜你，来学罗你。愿感谢你所赏赐予阮的祝福甲恩典，也恳求愿今仔日的敬拜侍奉，拢互你的心得到欢喜，也互阮分享你真理的话的时，有你圣神的高活，圣神的临在伫阮的当中，互阮拢得到为你遐来的造就甲祝福。感谢你，也祝福曾牧师伫北美教协研讨会的迄个事奉，愿你也祝福整个伫北美台湾人的教会，会当更较宣扬天父你福音的真光，感动更较侪人入上帝光明的国度。愿安尼感恩祈祷，拢是奉靠主你得胜的名，阿免。伫8月的上尾的迄个礼拜5的中昼时12点外，我和苗东，阮去大中华维也纳迄个大中华，伫遐我买菜，倒转来。拄好经过即个 Don Lauren 迄个 Subway Station， 因为红灯，我就车停咧。伫青顶迄边，我有看到3个人要过到路的迄边。头前2个是少年人，差不多20几岁，因讲有笑，后壁对着一个妇人人，伊是乌皮肤，白头鬃，穿一领足红的迄个 T 恤，脚趾边派一个乌，阁袂细包的迄个背包。我看伊行路不一啊沉重，袂紧。我心内咧想讲，伫20公尺至20公尺，要伫20秒内要行过到路迄边，显然无可能。当迄2个少年人因行到路迄边的时，青灯已经变红黄的灯，伫遐咧死咧。忽然间，其中一个穿白衫的迄个少年人，伊怎走倒转去，去甲迄个。还阁行伫差不多伫安全岛遮一半的中间遐，伊甲迄个妇人人的迄个背包甲伊揢落来，用正手甲揢，倒手牵即个妇人人，怎安尼半行半走，到路的迄边。这情景，互我足感动。迄个时，伫我的眼前出现。就是拄金融长老为咱所读马太福音11章的28节，艰难劳苦背重担，拢通到我遮来，我要互恁得到安息。恁得背我的担，因为我的担是轻是快。伫约翰福音11章
所描写迄阵的迄个社会情景，是一个无正常，是一个真无合情理的一个现象。11章一开始就记载，为耶稣行洗礼迄个施洗的约翰，伊因为责备迄阵的希律王，伊抢伊共爸无共母的兄弟腓力的某希罗底，怎互希律甲伊掠去关监？这个施洗约翰受关监伫遐，伊当然咱会当体会迄种的心情。伊迄阵伊也感觉敢若耶稣无有啥物真大的迄个安尼轰轰烈烈的一种作为，因为迄年是西元28年的年中，是耶稣出来传道的第2年，所以伊期待是耶稣安尼应该安尼有一寡真好的迄个表现，毋过迄个是因为受关监，伊心内可能嘛郁卒，就找伊2个学生去问耶稣讲：你敢是所要找来的弥赛亚吗？佮接续落去，伫16节到19节有记载，耶稣咧讲起迄阵的迄个无合情理、迄种反常的现象，伊举一个细汉囡仔因咧办家姑会所咧佚佗的迄个game，就是伫咧婚礼时查某囡仔咧分品咧庆祝，但是呢，查某囡仔毋受邀请来跳舞。伫迄个丧礼时，查某囡仔伫遐咧唱迄个哀歌，就是哭调查甫囡仔拒绝要来随行表示因的忧伤，迄嘛是一个足反常的迄个现象。圣经阁描写讲，迄阵的人嘛批评耶稣，讲伊拢含规日拢含遐抽象的，含遐侪人斗阵，伫遐若像咧过分啦。所以讲，伊是贪食阁好酒的。阁接续落去，拄就是金龙长老也为咱所读的迄个第20节，伫迄个时，耶稣伊有提名责备3个伫迄个加利利迄个湖边的3个迄个城市：哥拉汛、伯赛大甲加百农。哥拉汛咱可能较无熟，因为福音书才出现2遍。但是伯赛大甲这个加百农，我相信咱拢就清楚。加百农是主耶稣，伊会使讲伊宣道、伊传道的总部，伊是设伫迄个所在。伫马可福音第1章就有记载讲，耶稣伫加百农，伫迄个主日，伫迄个安息日的时，伫会堂内，伊有甲一个互鬼附身的人，伊甲伊赶鬼。伊行济的新约，互太过的得到医治。种种伊嘛医好迄个彼得的丈夫的迄个讲热病，我毋知是毋是发烧等等。
逼西代，主耶稣有行一个足大的新约，咱敢知影？行什么新约？伊互5000人食饱，就是伫逼西代所行的新约。逼西代嘛有耶稣的门徒，有3个门徒的故乡，咱知影什么人？互恁等于查，交功课下礼拜甲我讲。所以伫迄个时呢，主耶稣因为伊真正看到讲，伊已经行遐侪的新约，但是人硬心毋悔改，所以伊责备伊讲，逼世代将来所要受的迄个审判，比主耶稣毋捌行较到的推罗西顿搁较严重。伊责备迦百农，伊讲迦百农将来所要受的刑罚，迄种的凄惨，比索多玛甲蛾摩拉搁较凄惨。咱知索多玛甲蛾摩拉安怎受毁灭的？安怎受毁灭？咱敢知？上帝降落迄个硫磺甲火焚烧迄两个twin city。为什么主耶稣面对即种迄个世代、迄阵的社会、迄种的反常、迄种的无下情理人的心硬主耶稣伊所面对的即种压力甲挑战，伊有啥物种的反应？主耶稣伊伫即个11章25节到26节，伊遐迄时主耶稣讲：爸啊，天地的主，我学了你，因为你将这事对智慧甲聪明的人就隐密，对细囝就显明。26节，佮讲爸啊，是因为你看安尼最欢喜。亲爱的兄弟姊妹，为什么主耶稣伊面对沉重的压力挑战，伊不但无失望，伊反倒会当学了上帝？因为主耶稣伊清楚了解，所有属灵的代志，毋是靠着咱家己的才调、咱家己的聪明智慧会当明白的。只有亲像细囝有迄个单纯的心思，接受为上帝遐来的迄个启示，才会当得到的。主耶稣讲，这是上帝所使用的方法。伊特别伫第26节，佮强调讲，上帝就是意爱安尼做，伊看安尼做欢喜。然后第11章的27节，主耶稣继续讲：爸已经将一切拢交予我啦。除了囝，无人认捌；除了爸，无人认捌囝；除了囝甲囝所愿意指示的人，也无人会认捌爸。第7节
的圣经，主耶稣宣告伊的本质的奥秘，甲伊和上帝迄个爸囝的迄个关系。伊讲，爸明白囝完全顺服爸的旨意，爸嘛明白囝拢照着爸所指示的去做。这是主耶稣将伊家己为虾米会当面对挑战、压力、艰难的时，犹原会当保持伊内心的迄个平安。伊将迄个秘诀甲咱讲。所以主耶稣第11章的28节到30节，伊邀请咱每一个人，见劳苦背重担，拢空到伊遐去，得到相同的安息，就是两种的迄个平安。第一种的平安，就是咱的罪得到赦免的平安；第二种的平安，就是心灵、心内的迄个安息所得的平安。什么是第一种的迄个平安？赦罪的平安，就是以赛亚书53章遐所讲的，主耶稣担当咱的软弱，主耶稣背咱的迄个痛苦，伊受鞭拍，互咱得到医治；伊受刑罚，互咱得到平安。第二种的迄个平安，就是主耶稣邀请咱就背伊的担。换一句话讲，伊邀请咱和伊同背一个担，像迄个道，两只牛同背迄个担，主耶稣邀请咱和伊同背迄个担。伊意爱咱和伊搁较亲密、搁较深的联合，互伊参与伫咱生活中每一个细节每一个行动，咱会当得到迄个心灵的平安。亲爱兄弟姊妹，什么是咱生活中的劳苦？会重担？我相信在座咱的兄弟，年岁和我差不多顶下岁，恁拢知影迄个担。检察伊会讲，毋是一本机尔啦，乃是一牛车、一拖拉库，甚至有诶讲嘛得爱用迄个飞机来拖才会拖会行诶。伫即个情形，若像摩西所讲的，咱所经过的年日，敢若亲像一声的吐气安尼。我想杰森还是怀哲啦，恁吼这少年的凤林啦，恁这少年的，可能还袂当体会，还是江那神伫后壁，伊倒来看阿公的款我相信恁可能也较袂体会，但是若像我这个年纪，差不多拢会当体会这种劳苦重担是啥物。其实，咱所面对的劳苦重担，若是对咱的食、穿、住、行，也是咱的工作等等，
遮伊日常的生活。我要和兄弟来分享圣经有一个人，圣经一开始就讲，这个人伊完全的正直，敬畏上帝，远离歹事，并且上帝佫甲伊 endorse， 佫甲伊印证讲，这个人伫地面上是无人像伊安尼遐认正直，敬畏上帝，远离歹事。我相信咱逐个人知影迄个人啥物名？啥物名？较大声咧！约伯、约伯，吼，约伯，伊伫迄阵的社会，伊是一个真好野的人。那用咱今仔日的话讲，就是世界首富啦。那像 Bill Gates， 那像 Elon Musk， 安尼。但是这个人伫一日的中间，伊失去伊的家伙、伊的财产，伊10个所疼的囝儿，甚至伊的健康嘛出问题，生疮、生毒疮啦。伫遮连黑暗的时刻，伊的太太甲伊讲：“你的上帝放杀你啊，离开你啊，你去死死就好啦。”但是约伯安怎讲？约伯讲：“啊，上帝想使咱好诶，啊，咱就欢喜。啊，伊若有财的，互咱就莫怨嘛。”迄个时，约伯犹原无用喙来亵渎上帝。各位，咱所面对的劳苦重担，甚至咱身体方面的健康有出问题，但是这个约伯伊无埋怨。啊，伫迄个时，伊3个朋友听到约伯的歹消息。就走来到因拢来到约伯的所在，要来安慰伊。毋过，这3个朋友的安慰，并无减轻约伯伊的痛苦，反倒转，因为因拢认为约伯所做有的是上帝对伊的罪的刑罚。并且佫苦劝约伯讲：“你着爱悔改。”朋友所带予约伯，毋是安慰，反倒转，佫互约伯佫较艰苦。约伯的愤怒，咱会当对伊甲3个伊的朋友因的辩论，咱会当了解。面对太太的咒诅，面对伊的朋友对伊的误解，佫较加添约伯的绝望。伊的信仰面对无情的迄个挑战，伊不断咧问伊家己：伊到底是做毋着啥物？甚至伊对上帝的公义有产生迄个摇动，信仰的光慢慢咧暗落来。约伯所遭遇的迄个苦难，会慢慢知影现实生活的迄个残酷，比伊所会当理解佫较复杂。伊以前所有的迄个坚定的信仰，伫面对遮苦难的时，敢若变成真脆弱。毋过，这个时，伊开始来思考苦难的本质，也慢慢
来意识到生活当中所拄着的苦难，并毋是干那是迄个刑罚而已，因为无做毋对的人，有时嘛会遭遇无法度理解的迄种的苦难。即个青梧虽然约伯还阁伫迄个戆影的当中，但是也引出伊对信仰阁较有深入的迄个思考，也互约伯承认家己对上帝的认捌是何等的迄个肤浅。伊也感觉到信仰甲怀疑毋是对立的，乃是伫不断的追求当中交缠伫遐做伙。到底苦难的意义是啥物？到底苦难的根源是倒落？以及人甲上帝之间的关系是啥物？伊慢慢对伊和伊的朋友的辩论伊来离开，来思考，搁较深来转向上帝，并且希望伊会当看到上帝，会当上帝来回答伊的问题，来向伊讲话。伫即个转变的当中，约伯伊的信仰慢慢对物质的祝福甲追求转向对生命的迄个深刻的迄个思考。伊开始体会真正的信仰，并毋是拢时时咧向上帝来咧求讨，乃是伫困境、伫苦难的当中，有得到内心的迄个平安。即种的转变，互伊意识到伊家己以前无的迄个力量。虽然因困境犹原伫遐，但是内心伊的平安，无过互伊惊吓面对迄个未来。安尼，约伯体验到苦难的试炼，检采是上帝对咱的赏赐，并且互伊更较了解家己内心的信仰。约伯伫经历这段挣扎以后，上帝最后有向伊显现，但是上帝无回答伊的问题，上帝反倒用一大串的问题来问伊。上帝问约伯讲：“我入地的根基的时，你伫倒位？地的根基是囥伫倒位？地的角头是啥物人去囥的？”伫约伯记第38到39章，上帝连续问约伯780个问题。伫迄个时，约伯才知影家己是何等的微小。伊面对即个伟大的即个上帝，伊知影伊无法度回答任何上帝对伊的发问。伊到迄个时，伊才知影信仰的价值是在伫接受甲信任。真实的信仰是会当伫无明白的时选择要相信，伫困境、伫苦难的当中选择要倚靠上帝。伫即个瞬间，约伯
伊得到光照，伊的内心所充满是平安。真正信仰，毋是伫顺境当中所得到，乃是伫苦难的当中悠然相信上帝是公义，是良善的。最后，约伯伊向上帝讲：上帝，你任何事，你拢会当做，无人会当甲你阻挡。我早前听人谈论你，但是现在我亲目看到你。对约伯的故事，咱看到咱的生命充满这无确定性，咱的生活面对这不确定、不预知，就是毋知影明仔载有啥物代志会发生。约伯伫一日的当中，伊失去伊所有的家伙的财产，失去伊所疼的10个囝儿。如果若将伊所做过的含咱来比较，劳苦重担，对咱实在算不得什么。圣经这本册会将约伯记放伫这个圣经内面，我相信有上帝伊足深沉的意义，伊要互咱知影。当咱若面对艰难困苦的时，咱的信仰、咱的态度应该是啥物？也要互咱明白，上帝伊无放杀咱，伊无袂弃弃咱，伊拢伫咧关心咱每一位，伊咧看顾咱。主耶稣伫伊受定十字架的进前迄日暝，伊向伊的学生应允讲：“我留落平安互恁，我将我的平安赐互恁。我所赐的，毋是世间人所赐的。恁的内心毋通忧愁，毋通惊吓。”伊又搁保证讲：世间有苦难，但是恁通放心，因为伊已经赢过这苦难。伊讲：恁着爱伫我的内面有平安，并且伫耶稣过活的迄一暝的迄一暝，伊来到伊的学生、伊的门徒因自集的迄个所在，伊向因讲的第一句话就是“愿恁平安”。为什么主耶稣伫遮尔重要的时刻，伊声声句句拢是咧关心咱的平安？因为伊知咱的软弱。咱常常会伫不得不觉当中来忧虑、来操烦，有不安的迄个现状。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马太福音特别28章到11章28节到30节，主耶稣赏赐咱2种的安息，就是2种的平安。第一种的平安是伊
放杀伊的性命，为咱成就迄个下罪的稳定。第二种的平安，就是伊成困，伊用疼心，伊邀请咱含伊同陪迄个担。伊讲，迄个担是轻的，是快的，亲像我起初所看到，向大家分享我所看到的迄个情景。迄个少年人将迄个妇人人迄个脚车饼的背包，伊用正手甲伊揢去，伊正手关的。敢毋是将咱的迄个罪的重担甲咱揢掉嘛？伊阁用倒手牵即个妇人人的正手，迄个妇人人嘛是肯互伊牵，然后伫迄个无可能伫20秒去行过迄个25公尺的所在。有轻快的脚步，行到迄边。亲爱的兄弟姊妹，最近伫咱的当中，有侪的兄弟姊妹拄着艰难。拄着病痛，当约会长老问我讲，敢会当伫10月27来讲道的时，我甲伊讲好，煞互伊惊着，因为伊会想讲啊，我着爱搁提示一个歹势，你搁去请别人。是毋是安尼？伊惊着，哦，哪有遐干脆？因为我迄阵，我想，上帝，伊爱我来分享我亲目所看过、所看到的迄个情形。这是我亲目所看到的迄个异象。我愿意今仔日。和咱兄弟姊妹来分享，咱有2种的平安，有2种有相同的安息，请咱着爱珍惜上帝对咱的疼，对咱的稳定，对咱的邀请，对咱的祝福。伊要牵咱的手。伊应允咱，要互软弱的变成刚强，要互野性的得到开力，要互咱伫听候伊的当中，亲像迎接福道少年，要展翅飞悬，行袂先，走袂远。信息的上帝应允咱，虽然咱的外体慢慢拢咧衰弱，但是咱的内心一日比一日搁较深。这个至渐至底的迄个苦楚，要变成无阳光的。极重无比的阳光，咱毋知影明仔载会安怎，但是主宰，伊是掌管明仔载的主，咱着坚心倚靠伊，伊必定使咱10分完全的平安。咱的天父是信实。伊所讲的话，伊袂失信。伊应允人讲，大山会当刷开，小山会当搬煞，
但是伊的慈爱永远袂离开咱，伊所赐的迄个平安的约，袂搬散，袂永远含咱伫地。这是信实的上帝所予咱的应允。请咱来祈祷。亲爱的主，你会听，你决意行就十字架，你怜悯阮，甘心为阮来放弃生命。亲爱的主，是你会听，拯救阮脱离罪恶，带阮进入光明的国度，享受你所赏赐丰盛的平安。亲爱的主，也求你帮助阮学习你的款式，伫挫折、伫失望的时，犹原会当生出感谢懊恼的心，生出跟对你，互你来陪阮的担，互你来解决阮人生的问题。有你的同在，你的平安要对阮一世人。感谢，祈祷是奉靠主你得胜的名，阿门。是要叫我从